谢谢关头主任。那我想依照我的专业然后还有我所认知的部分，我还是回归比较像我们刚刚说的，怎么样让海南公园或者燕海生态化的部分，那特别是针对鸟类这个部分，我想说我们刚才有说鸟它的重要性到底要怎么呈现，然后让人家知道。那我想这期也可以分成2个不同部分。我的想法如果说我们对这5部门的话，我们就着重保育类，还有它的多样性。因为这部分我想就是他们愿意听的。我用保育类压它，那就是一个就是我们一个对，这是个武器。那我这个地方多样性很高，也许我们不是只有说我们海南公园而已，我们可以简单的跟兵工厂对照，或者简单跟不要跟成大对照，因为一定输。我不要讲成大。我们可以跟公园、国小对照。如果说这是我们活动的范围，简单去做几个样点，然后做简单的方式，这样子可以 push 这些比如说政府单位和政府部门他们去了解的部分，然后刚好保育的部分也可以把它凸显出来。所以意思是样点的意思是说就是这是取样的方法，我们不用每天去做，我们只是间隔1个月去做1次，这样子就好了。这样也可以节省人力，然后大家不用那么辛苦。在那边出现，然后做上对。然后针对凤凰山这个部分，我想说，如果说大家觉得它是一个很重要的议题，那有没有机会我们请郑老师或者是我们自己的人去把它进入几个凤凰山它活动的热点？它就固定会在那边出现，1个星期去看1次，或是1个月去看1次。我们固定它的热点，然后做出来后，我们可以去看那个地方的环境跟其他地方环境是有差别。我们接下来不是也会做这方面嘛？基地调查或树木调查，那我想去把它结合起来，很快就可以讲出一个故事。为什么凤凰山要在这里？它为什么不要去其他地方？好，那我觉得这是一个也许可以切入的地方。那第二个就是，我想对于民众来说的话，刚瑞光老师还有说生物多样性到底是什么？那对于民众来说，我们就是要有很多很稀奇的东西，很多的东西在里面嘛。其实我想不要给民众太多这样的一个讯息。我们本人做教育的，我们希望不要传递这样。那我去抓一些鸟回来放就好了。比如说我们台湾公园，我们在做调查的时候，我们也发现有鹦鹉。那我们也发现最近灰亮鸟很多，可这是外来种。那外来种增加它物种多样性，我们的这些 data 里面，我们其实是不会呈现的，因为它就加到物种多样性里面去了。可是它是外来种，可能大家应该有很深的感受。水域生物多样性，它的多样性来自哪里？外来种。那这东西我们不应该跟民众说它很重要，我们应该要跟他说的是哪些物种它才是这个地方最主要的东西。比如说，我们很多白头翁，那白头翁不重要吗？很特色吗？没有，其实不是。我们有很多黑枕南翁，那这黑枕南翁是不是每个地方都有？其实没有。那我觉得这是在教育的部分，我们可以去琢磨的地方。那鸟类行为部分，这也许后续可以再发展。但是我想建构整个生态系最基础的物种，其实这些普通的物种，而不是稀奇的物种。那稀奇物种那是一个愿景，可以吸引大家愿意来。比如说我跟你说，刚刚瑞光老师有说晚上去走1圈就拍到猫头鹰，那民众会不会觉得很高兴？我也许晚上去探险一下，然后神奇要怎么识别？我的经验就是这样子。对，所以你还会再去走10遍，好，就会更喜欢它。那我们就好像是钓鱼的时候放一个饵在那边，好，那吸引大家会不断的在想要再来尝试，然后想要去看这些物种。比如说前1个月有黄眉黄翁来这边，对，过境鸟，对，结果我去走了一下，他们在笑，完全没不懂，不懂什么东西。对，这些人真的很过分，请不要在我面前笑。是，结果我去看了一下，有30台炮可以走一下。真的，我觉得这就是一个会吸引大家来，对，是我的尊严。是。然后这时候我发现一个比较夸张的事情，是有人想要去拍黄眉黄翁，然后还有凤凰苍蝇来了，就有鸟友说我去把凤凰苍蝇处理一下，这边可以处理一下，就是把它赶走。那我想这样子就是有人打手势。这就是一个负面的一个表现了。那我是觉得，好，我们如果说台公园，我们必须要凸显说它是一个重要的来栖地环境。那候鸟来，对，它就是一个暂时性的。说真的，以都市地区来说的话，我们没有办法奢求要多高的生物多样性。都市这边来说的话，我们能够维持基本的生物多样性就很棒了，很了不起了。那我是觉得我们应该往这个方面去发展。
也许我们往这方面去宣导，或是跟大家分享这方面的讯息。那今天你家你们能看到3种鸟：麻雀、白头翁，那绿袖眼。那我们在台南公园里面，你可以再多看到凤头苍鹰，那也许有黑冠麻鹭，这样子的一个物种出现。是小啄木，对。然后鸟友都知道，是。然后你在下面看到的洞房子，因为是大炮。对，30只，然后还有特别从高雄和从台北坐高铁来要拍这只的，非常的疯狂。不要小看这些，最近其实这个就是慢慢我们要在学习。我想对社大内部来讲，也可以多听一下这些名词。有些时候至少看到漂亮的照片也开心嘛。那像刚刚那个谁所以它是季节性的，在台湾非常少的记录，然后他就跑来台南公园。他就因为是过境鸟，所以他只来几天，所以那个就是乐透，你知道中乐透了。那几天就刚好中乐透了，就这一只就这个。而且他们的生殖期可以知道在哪里出现。有一些人都你来那就也没让你看啊。那我是我做也是，我本没第二，如果泡棉花要加在哪里都不知道。其实我不会去推那个，我会推这个。这个是我们台湾原生的牛鸟，而且它的那个，你知道它可不可爱？可不可爱？对啊，它那个在打字那个慧玲看一下。慧玲，看一下嘛，可不可爱？不是看你会，它讲这个。好，来，我的意思说大家认识一下啦，我们在讲什么，大家有点互动。那像这个黑指南翁是台湾的森林性的鸟，那你觉得它在台湾公园出现的意义是什么？森林。对，它如果今天变稀疏了，它就不会来了。但是表示它还在它的临界里，它要比较茂密多点数的森林，所以它能够想它只要人稍微靠近，它就会惊叫。也还好，不会。然后它就是固定在一个地方，然后会去吃虫子，然后再回来。它是吃虫的。加以前水交是很价格，我记得你好像说过，而且很重要是进水域，就跟水域息息相关。所以它不会很高，不会。那其实它的草就在一些树枝的中间。还有造成很过分。这个不对了，这个是有这个曲字少块的。对了，这个拍鸟的人哦，我跟你讲，你看这个，它像它的，把它快点要讲。然后你看它的胡须很急，它是吃蚊子的，吃虫子的鸟，它在空中捕飞虫的。那谁会飞？蚊子会飞啊。所以它是一个很典型，会在森林里面，让提供我们密林里面蚊子很多，它就是帮我们除虫。那像我们要能够讲出这个故事，可是没有机会让我们讲的时候，我们就告诉你大家黑枕头。其实我们饲鸟怎么选？只有那几样可以选。那饲鸟永远就是那几种可以选。对呀，好，所以其实我会觉得，搞不好我们做一个，那这次出来电影，叫几只小朋友涂蓝色，然后戴黑帽子，就不容易被发现。这次出来电影对吧？对，这种不会啊。好，那下次你要上去，他在旁边的时候他不会怕，因为他认为你没有伤。我的心情就像你在想你长大会的心情。是。好，他怎么做都会，你怎么看都看得到，你看得到。好，没关系。所以这个就是玩一下，我为什么特别请居委一起加入我们团队？因为坦白讲，我们也不是搞笑，所以就会变成说那个我们就是有一些东西知道，但是就讲出来，对方那个讯号所有的箭头都知道。我想问一下亲戚，不好意思，就是说刚刚有讲到说，其实以前我们那个鸟类的调查，第一年是调查有什么种类，看到什么种类，所以第二年它其实应该是朝向说，它的刚刚讲的这个点，就是它的迁移动线，可以做这样的调查，因为这样的话，其实是能够理解它的行为，然后你再做这样的相对应的部分，比较不会担心。就做调查的部分，其实因为我们第一年是做地点调查，就是想要先了解说有多少，然后可以判断这个数字，所以我们是地点。那如果是要了解整个台南公园哪个地方，哪些鸟出现在哪个地方的话，可能我们的调查的那个样点，那个方式的设计要变成是穿越线，而不是用定点的。这个如果有需要的话，穿越线是什么？就是不是调查的时候不是在大家都不问，那其实是我来分。不是只在固定的地方奥数，可能半径多少范围之内，固定时间内有多少鸟来，而是划定一个固定路线，比如说沿着
那个门口进面那个不会有这样一直走到底层，就可能是一门课在那边发生。就对，他就走，可能到了某一个地方，他记录到什么，然后有什么描述，就记下来，这样子是一条线性路线的一个调查方式。然后我觉得，如果像是我回到那个就是题外话，就是台南公园在生态这个部分，我觉得我们可能还是要去想一点方式，怎么去凸显它所谓在台南市里面为什么台南公园在生态上是有重要性或者是特别的。那这个东西就延续刚刚季哥讲，所以要选一些可以比较的一些地点，也去做相对应的调查。或许因为这样我们才有资料去说，有些鸟它可能就是只选择在台南公园这个地方出现，那别的公园像是什么水平温那些地方可能是比较没有的。那是因为什么样的栖地环境不一样，树啊或者森林的完整性，我觉得可以做一点这样子的凸显性的一些连接。那另外是，讲到一些比较，就是如果稀有种通常是像同乐透一样，但是通常所谓生物群居的组成会是比较基本常见的种类。那或许之后我们可以慢慢发展一些作为环境监测的指标性的物种去做比较后期的比较多的那个公民监测的推广。那包括了可能是鸟啊、蝶啊，或是青蛙。那可能晚上，其实在台南公园，我自己感觉经验比较深的是，其实台南公园里面的青蛙不见了。因为我自己的小时候常去公园，白天的时候会去看到很多蝌蚪，尤其是小时候在台湾钓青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民俗节庆。对啊，那像那个现在那个图书馆后面那一条水沟，以前其实到了夏天，其实看到水沟是整片是黑色的，因为是很多的黑光蟾蜍的蝌蚪。但是3年前我在带学生去抓黑光蟾蜍做实验之后，我发现整个晚上台南公园居然没有半只黑光蟾蜍。所以我微被做贼了，有段时间我微做贼就是那个小蚊子，小黑蚊，金刚啊，后面都是。对，它其实不只是台南公园，对，但是就是不晓得为什么，就是有一些很适应性很强，像是折蛙跟黑光蟾蜍，成大也几乎快没了。这属于化的水池，对，化都一大堆，在台南公园真的，这个很奇怪。那其实不只是台南公园，其实我觉得这种青蛙不见这种观察，可以是没水吗？有水，就是不了解卫生区，像是很多公民的观察，其实可以是在台南市去做推广，包括如果是鸟类，白天的话，可能晚上活动比较多的城市。那如果是白天，因为也有早期请多疗效，那讲就已经有4、5个课程。白天如果像是常说的都市鸟类3宝，白头麻雀这些东西都不见的话，也是一个很大的环境。那本推理小说说为什么黑工厂不见？消失的黑框子。谜样，然后消失的黑工厂。这边我再稍微讲一些我的想法，那如果等一下要补充的，麻烦一下。